那鹿佛堂呢？未使穿目镜、拖鞋啊，室外鞋呢，以免这个啊老这个清净的污染这个佛的这种圣地啊，那来生啊免堕入这种麻提果之地啊，所以说，咱厕所的鞋子啊，从厕所出来呢，你会沾到不净的这些不好的，所以呢，不可以在这个穿这个室外鞋进入佛堂。唯一说人家把他们烫一样嘛，那佛堂有佛堂的鞋子，进房有进房的鞋子，那这样的话呢，以免染污这个圣地啊，而惹这个罪愆，所以说我们这个都是有戒律的。人家说，这个灵动千江水啊，不动道人心，对不？所以咱伫佛堂吼，嘛莫伫大殿内底开讲讲电话，甚至咱也有这个佛堂里面的拖鞋，拢爱穿迄无声的地板鞋，袂使咔咔叫咔咔叫，安阿摆你的脑神经嘛衰落，知无？你定头壳疼，因为你扰乱众生嘛。因为有时候我们在寺庙里，大家都是要清净修行。虽然他没有讲话，虽然他在走动，但是他是在安住在这个佛号当中，安住在菩提当中，他有可能在思维经典，也有可能在念佛。那你一个声音哦，关一个门，砰，是不是呢？惊到咔咔叫，这样都不行。那在佛堂内啊，就是不得这个大声谈话、喊叫，或谈或卧或跑。尤其咱带囡仔来，爱甲囡仔顾好。那以后看看有没有办法尽量成立一个就是义工能够帮忙照顾小孩的啊，带另外一个所在，就莫让囡仔在内底走来走去。所以很多人在佛堂里面就是口不择言，那大声谈话，在大殿中呢接电话话家常，将佛堂当作菜市场，然后扰乱佛门的清净。所以在大殿内最好保持肃静或默念佛号，那不得只是打坐。偶一大师啊，他有一天呐、他在打坐的时候，看到两个修行人在谈这个佛法的时候，两个在讨论佛法的时候啊，天女都来散发，那讲到这个一段时间呢，哇。啊，无我是佛法好讲啊啦，佮开始讲世俗话啊啦，小鬼来吐口水啊，是不是呢？对不对？所以我们在大殿呐、不要太世俗，你要真的话家常，外面，外面走廊那边，我们要知道规矩，要知道规矩，所以我们要会引导。那带小孩在佛寺拜佛呢，就是要看管法，不要让小孩在大殿里面东奔西跑，那随意动法器因为目与庆乃是法器的龙天耳目，千万不可以让小孩子这个敲打，这个都不可以。